哪一句？台湾谚语比喻人很好命，有钱，子女多，长寿健康。台湾谚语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，欢迎同乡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，多谢感恩。台湾谚语在主修三字传，比喻人很好命，有钱，子女多，长寿健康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